今天那风好大哦，半夜就下来冷了，不敢动。那现在天亮开了，看出去那个浪还是可以去把那个笼子拉回来的。石头小了，哇塞！还有个大螺，大货！啊！有条章鱼，我说黑咕隆咚的什么鬼东西？呀，小怪物，跑啊！来了！哎呦！继续！哎呀！那第一洞收完了，接着去收第二洞。第一洞收获还是不错的。收这个吗？没问题了。两大再来。东风螺大哦。哇，这个帅！哇，那个箩筐啊！那些龙拉完了，今天的收获还算不错吧？那我们就带回那个安全地带去丢。可怜哦，因为那浪太大，停不下10斤来绑，那些大的都被打断钳子了。这个螃蟹有几10块钱1斤啊，都被打断了，可怜了，死了好多了。那我们就抓紧时间拿上去收给人家吧。出锅了，白灼蟹。今天的收获就当拿来犒劳三哥跟欧物，因为这段时间都是他们在干，我只是一个不合格的摄影师。那就趁此吃饭，然后跟三哥探讨那个工作上的事情一下。你知道吗？那些几两的、4两的都60块钱1斤，昨天收给那个海鲜店60啊，60。今天叫阿路去清账60得8斤，那几百块了。还有一些人家挑出来不要的。大的不死的。他说大的100块钱1斤啊。是吧？那这种不要多的10斤8斤就有1800。这种天气好就有的搞了。可惜的是今天想创新一下，又让你们有的辛苦了。然后他们喝酒，我实在陪不了了，说我的话。别放了，那再见了，拜拜。再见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